是哦。我没有来大理。啊，1万块一只。我朋友来超喜欢的。是欧洲对不对？你要过来啊？就干。好。哦，今天个变多。今天哦。我感觉好多了哦。装这个也不适合。是啊是啊是啊。我蛮喜欢有个东西打印起来倒这里再丢。这个操纵会不会？我随机杯。哦。哎。啊，我请问你哦，一般洗我们现在是。再过一个奈何桥，上路了，好好走吧，一路好走。